上你的肩膀，光偏爱亲吻你的脸庞，当你的脸上涂着青青啊，外公，哎呀，本来外公以为你闹着性子耍脾气玩一玩，没想到你这一走就是几个月，这孩子肯定还是去了他爸妈的学校。我刚都跟老巫婆待了这，看来你的这一个朋友。当然可以啊，哎，静静，你有礼服吗？每年就知道拍马屁，献殷勤，可别让我自己身份无时不加损害，就始终留不上。对呀，你别忘了，人怎么是过来希望的吗？如果不是他的话，你怎么也敢？还有，你应该记住。南心雅，你的这些下三路的手段，撩女如宫的漂亮。陈青青，又是你。我知道了，怎么回事儿？谁呀？陈青青。陈青青，马上给男主道歉。凭什么有他道歉呀？有谁知道是我拿火车泼的呢？因为是他自己撞出来的嘛，不用道歉，应该是他和我道歉才对。我没有。南心雅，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往家里放呢？哦，你离开工作的人，思路道理，我跟你说了，我们顾家的事情跟你没关系。为把他们两个带回来，他们还没给兰亭道歉呢。啊！郑正汉能不能自觉收一点？哎，看好了，三分球就在指杆，要不然手腕的角度都不完美。
说诚信也是故意的？你觉得怎么样才知道自己爱上了一个人呢？我没完全做自己的时候，我就是爱上他。但如果不是做自己，不是完全……哇，芳芳，境界独到啊！现在也还是。那不如我们。